传艺动物园。传艺动物是什么呢？它们是无比的想象，它们是上天的幸福使者，是带给儿童勇气的虎头帽，也是守护庙门安全的石狮。这些动物其实就在我们的身旁，只是我们太熟悉它们了，才会忘记它们的存在。你也在这里吗？他们已经在这里等你了。